电镀锡。一，今天期中考试的成绩出来了，我再给他检查他错的这个题，我跟他刚才讲了一下，但是我看到他写了一篇作文啊，作文的题目他说。把题目补充完整，补充完整。横线上可填爸爸妈妈、奶奶、老师、邻居哦。等。等，他就写了一篇妈妈。我看了这篇作文以后，我发现，我来给你念。妈妈真好，这个世界可真好啊，有许多人都疼爱我。世界是一个充满神奇的地方，有许多人都愿意陪我去旅行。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，省略号。不过我最喜欢的是妈妈了，为什么呢？走进我的生活，让我来告诉你吧。每天早上，我们家起得最早的是妈妈。我的妈妈会准备好早饭，等我来吃。等把我送到学校，又要去上班，中午有时都不能吃午饭，非常辛苦。有次，我的妈妈肚子痛了，还要去上班。工作。晚上，妈妈回来的时候，然后辛苦地坐在了椅子上。我说道："妈妈，您辛苦了。"当我想要一个玩具的时候，妈妈口上说着不买，但是等我回了家后。之后，妈妈就立刻拿出了钱，帮我买了下来，一回家就送给了我。在我被别人叫外号的时候，我的妈妈会帮我在他们面前出一口恶气，会帮我教育他们那些坏蛋，还会在我伤心的时候带我去公园里散步，给我讲一讲一些能让我开心的故事、笑话，让我大笑起来。我想要干什么，他都会答应我。出去玩、逛街，我非常喜欢我的妈妈。妈妈，我爱您，您是世界上最美丽、最好的妈妈了。没爸爸了。你不能，就是我和妈妈待的久一点。你这几个月才回来吗？你的意思就是我不经常待在你的身边是吧？对呀，我哪知你平常做啥，对吧？我也是去外面工作了。所以说呀，妈妈至少每天会待在我身边吧。那以后我也天天待在你身边好吗？你还要工作。那我工作不也是为了你们吗？你要写一写爸爸，我的爸爸。可是我不知道你平时干啥呀？然后你要问我，你写之前你要问我，我哪知道这个会搞这哎，有点伤心，真的有点伤心。可是爸爸确实很辛苦啊，那天爸爸肚子疼，还去上班，本来我是说打算，他今天这个成绩下来了嘛，语文、数学四门课啊，语文、数学、科学还有一个英语啊。成绩下来考了第二名，我本来是奖励我的，刚才我的那个特别的快特地去快递那里换了100块钱现金，我本来想奖励他，我看到他的作文我就不想讲了，算了啊，那你妈妈奖励你啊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那你妈妈奖励你算了，我吃醋了。我不要，我虽然写的是妈妈，但是我也还行，我已经自己编好了一个。编的，你不是真实的，你编的。是真的，嗯。哎呀，我的爸爸真好，好，不说了啊。我的爸爸像一只老虎护着我。开玩笑的，好，这样的，加100啊。你
不是说买个那个文具盒吗？对呀。自己买个文具盒啊。OK 啊。